你瞅瞅你一脸的嫌弃，那他妈不稀罕你吗？不是，那大花可有女人缘呢，是不是？但是妈得告诉你一个不幸的消息，妈这一不小心呢，把你这些媳妇啊都给你预定出去了，那媳妇都没了，啊？完了，妈，这咋脸拉了的？还不让照了，生气了？没有，逗你玩呢，给你留一个。哎呦我的妈呀！留一个，乐呵点吧。啊，留一个，抬头吧。哎呦我天哪！乐一个不行吗？给你留了，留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这拉脸，那你看你一脸的嫌弃。我跟你说，你再嫌弃他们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就给你全预定出去。